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原野，我们继续玩白色国际。上次玩到那大稻草人，会不会是就是箱子？因为它是红色的，会不会是我上次站的那个树枝加上10？是嘞，为什么？不合理，那干嘛给那么多数字啊？拿到木质钥匙，算了，先去存档。还有昨天想半天，原来是这个。哎呀，我应该存在第三个。啊哈，算了，反正都覆盖掉了，算了。木质钥匙能干嘛？打不开。走走走走走。用着小脚，努力的向前迈进。我没有来这边哈，我看一下这木质钥匙能不能打开这个，打不开。没有解释，没有解释，干嘛给我？也可以。得到一个种子弹。有毒！为什么房间里面会出现这些东西？你给我解释一下。眼珠子老爹，他是不是长了触须以后就变有毒了？真是的，不是一个眼珠长了触手就是有毒好吗？害我不要走那么多路，在这边存直接存档。走喽，好问题。喂，它有一格的距离耶，应该就0.5格了。为什么它？他动作好快啊！为什么？他刚才跟我第一次的时候完全不一样。怎么感觉变得更难靠近了？是我的，他挡在那边，有三只不好对付呀，你说两只就算了。拿到种子，拿到种子，出去，出去，在这边存档，存档的重要性。好了，我有种子了，我用手捞水算吗？水壶，我去哪里生水壶给你了？没有啊，要是有水壶，我一开始就拿到了。你别跟我说要回去那个地方哦，我不跟玩，我不跟你闹哦。那我们再颠三倒四。为什么会出？
没有水壶吧？我要只差一个水壶，能不直接从这边拿吗？没有，这房间大小就这样子，没有水壶应该很正常吧？哦，抓到一只触手怪物，原来它是可以抓的。好了，给你啊，你会说不定就会给，你说不定就会给我。你就会给我水壶，对不对？哦，我知道，嘿嘿，谢谢你啊。原来是水壶是要这样拿的，哪有这样搞的啊？好了，现在有种子，有水壶了，我要不要先装水呢？还是不用？失去了水壶和种子，得到一个美丽的花。我要美丽的花干嘛？那它能干嘛？种能干嘛？种回去吗？种到哪里？某个房间传来异样气息，总觉得哪里不对劲。某个房间，那就代表是这个房间。哎。啊，我错了，对不起。某个房间，到底是哪个房间呢？不要这样吓我吧！这个花能干嘛？我得到花，然后嘞，打不开哦，太好了，打不开。这个花是要种在哪里？这不还是要回去那个地方？所以你跟我说还是要回去那个地方吗？还是要回到这边来啊？你说某个房间，就是我这边的房间都看过，难不成是隔壁间吗？过了这个走廊，对不起。我忘记还有一个走廊，这里可以开啊，打不开啊！你不要对抗我，小心我从上面拿宝剑下来。来，我得到木质钥匙跟花了，花能干嘛？没有人跟我讲过。花能干嘛？平掉一个人吗？那我把它放在这个位置。地下有鱼，要把血染在花上吗？是。我为什么要染血在身上？而且这样我不是变得有毒了吗？意义是什么？意义不明啊。反正每个地方都走走看吧，有奇怪的亮点再讲。我还是不能，这沾血的话到底能干嘛？得到一把银色钥匙啊，谢谢你哦。银色钥匙能干嘛？开这边门吗？还真的嘞。我怎么总觉得它每个地方越来越暗？有没有日记？摆放着各种仪器的架子。哦，太好了。